那么当我们产生这个心智图的架构之后，基本上这个是因为刚刚你已经经过初级的这个阅读理解而产生的架构，所以基本上这一张亮出来代表你已经看过这个文章的，至少已经看过一遍了。那所以接下来我们应该是要熟悉相关的内容，那所以熟悉的方式也很简单，我们先把这个节点后面的东西内容先全部收起来你一定是经过阅读才知道这些东西嘛，所以我们把节点收起来。那节点收起来之后，假设你今天看到这一个关键字比如说羊群效应，那我会能够想得到它是就是一堆羊里面，如果有一只羊往前冲，那其他的羊就会跟着往前冲，那这个就叫做羊群效应。所以如果你可以想出来之后，再把你的节点后面打开去做一个核对如果讲对了，就表示你这一个是完全已经了解了这个关键字的内容所以我们就这样一个一个去想蝴蝶效应就是因为一件小的事情，然后慢慢的透过不断的放大，然后最后会产生巨大的影响那所以如果你这样子的话，就表示都讲得出来，就表示你对这十个内容已经完全的了解了。那完全的了解之后，第三个步骤其实是很重要的步骤，当如果你要做记忆的时候，就会进入第三个步骤，